万物皆涨，电价也在今年四月正式起涨，其中高压以上用电大户将调涨17%。而为了减缓用电衰退产业的冲击，同时也要照顾产业弱势，如果产业在去年下半年的用电有衰退10%以上的话，电价调幅会减半。另外，农渔业电价及学校的电价也不调整。台湾的工业及住宅电费价格都是全球第四便宜，但我们超过90%的能源都来自进口，能源价格会受到国际情势的影响而波动。目前燃料成本高涨之下，台湾调高电价势不可挡，但电价费率该如何调整以取得平衡，才可以稳住产业营运的关键核心，带您一块关心。汉堡皮放上厚实牛肉，上头叠上洋葱圈，龙卷风汉堡层层叠叠超巨大。在万物皆涨的时代，餐饮业者的成本也跟汉堡一样，层层又叠叠积压在店家身上。调涨的不止电费，又有食材或人事，那基本上我们都会相对反映在我们餐点的售价上面。汉堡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也是大概涨要20%，因为进口食材就是一直都有涨价。掌声响起，业者只能提高售价，避免账面赤字，而店家的营运成本又将加重。台电公告，4月1日起，小商店如果用电度数落在1501度到3000度，也会调涨3%；3000度以上的涨5%，共有150000间商店会受到影响。产业方面，以内需、中小型企业为主的低压用户调涨10%，有21.78万户受到影响，像是大型工厂以及百货公司等20000户高压以及超高压用户是涨最大，涨幅为17%。平均一个月电费的话，大概是10000度左右。对，那电费的部分，因为我们是跟商场做协商，那现在的话是5块钱。因为我们在商场里面必须符合商场的规定，所以基本上冷气啊、电费、一些灯的部分没有办法去做节省。4台大台双门冰箱还有空调是餐厅里最烧钱的吃电大户，但要开门做生意，这些电器还是势必得运作。而这次电价调整的决定主要来自台电背负着越来越重的发电成本。 OPEC 他们有说要减产，又让燃煤的价格呢又一下又跳升了大概40-50块美金，现在大概到了197块，本来已经掉到大概150-160块左右，所以这一个化石燃料价格的变化呢，会影响到台电的发电成本啊。发电成本这么高，那你如果电价持续低的话，台电的财务一定会出现重大问题。台电的发电成本主要受到燃煤还有天然气的影响，同时也会因为国际情势的动荡受到影响。因为台湾有超过97%的能源都是仰赖进口，台电前年燃料成本2924亿元，去年乌俄战争爆发，台电的燃料成本翻倍暴增为6163亿元，全年亏损达到2675亿元。四月起电价平均涨了11%，估计将挹注台电600亿元，不过要将亏损降到1000亿元，台电坦言难度还是很高，要继续观察未来的燃料成本变化，维持我们产业的竞争力。好，你也不能说把所有的成本完全调足，那调足的话，变成就是我们的产业呢，可能在转型的过程当中，它的一个电费可能也是它的一个重要的成本项目哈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原则底下，大概我们电价的反应是反应我们应该反应的20%，那台电吸收大部分。经济部长王美花曾不断强调，想要稳住民生以及产业，台电就必须稳住。因此，各国政府当然包括了台湾，为了避免电价上涨可能会助长物价，都会采取的基本策略都是尽量吸收。但是，能源成本上涨的幅度越演越烈，电价却无法足额反应。当电力公司自行吸收，或者是政府拨补预算给台电，也承受不了成本压力时，最后得面临不得不调的决策。以前要电价多少，水价多少，就一讲就是做了嘛。啊，但是现在还会考量你是家庭用电啊，几度啦、啊，啊，这个是应该几个 person 啦、啊，哦啊，中小型的我们应该考量它的营收啦，要怎么样去制定它的百分比哈、哦，哦啊，当然它唯一比较
放手做的就是说啊，这些赚钱的企业哦啊，总是让他们分摊多一点。台湾的能源超过九成来自进口，但台湾电价在世界上却是数一数二的便宜。国际能源总署统计，2021年各国电价，台湾的住宅用电排名全球第四低，只比马来西亚、中国、墨西哥高一些，一度只有2.63元。工业用电也排名全球第四低，高于美国、马来西亚、芬兰，一度2.58元。同时，也令专家感到疑惑的是，这一次的电价调整，台电提给电价审议委员会的报告，针对这一次电价上涨的冲击评估，民生产业各自影响了0.024%以及0.255%，这个数字似乎被严重低估。我们现在买一个便当，它可能就涨了5块钱、10块钱，它绝对不是这个台电现在讲的0.024%这么小。像有些产业它用电比较多，它冲击就比较大；那有些产业可能用电比较少，那它就感觉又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不太建议说你用一个单一的指标就去看全部，然后这感觉会让人家觉得有一点，你要说敷衍了事，或者说有一点就是粉饰太平的感觉。这次电价调整，高压用电大户的冲击最大。当电价上涨的时候，实施太阳能、风力等绿电的呼声又会响起。专家指出，国内很习惯把推动绿电的责任丢给用电大户，但其实推动绿电的方法可以重新再思考。像是因为天然气价格以及乌俄战争影响，电价变很贵的欧洲，就有值得我们效法的地方。西班牙就是欧洲政府他们对电价的补贴，它不是说冻涨，它不是冻，它是让电价还是让它上涨，可是它会拿出一笔税金，有点像我们的消费券的这种形式补贴给民众。他们拿了很多钱去买太阳光电，然后买了太阳光电之后，他觉得他装在他家的屋顶或者装在适当的地方，下一次在电价再有波动的时候，他就不会受到这么大的冲击了。你不觉得这才是我们真正想要的吗？能源补给状况左右着国家的产业发展以及前景，针对能源政策或许可以导入新的思考模式，让能源补给模式以及固守低电价的思维重新起牌，再整理关键能源到位，才能稳固各产业的核心。